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哥，欢迎来到本期视频。前段时间，一个渔船的朋友给我发来的消息，说是有一只巨鳌拟人面蟹，于是我啪一下就把钱给付了，很快2天后我就把螃蟹给拿到手了。但是由于一直查不到详细的资料，所以我又把它给冻起来了。然后经过我这2周的资料收集，终于可以把它给请出来了。老板说这个蟹的学名叫巨鳌拟人面蟹，但是我在网络上都搜不出它的资料，搜出来的全是巨式拟人面蟹。巨式拟人面蟹的特征就是鳌足粗壮，步足细长。你看，跟我们今天这只螃蟹就非常的吻合，鳌足巨大，步足细长。然后我又对比了很多个做过这种螃蟹的 UP 主的视频，发现他们说的巨鳌拟人面蟹跟我们今天这只又有点不太一样，唯一的区别就是这对大鳌，他们的这个大鳌都很小，跟步足一样大。哦吼。这个起先不小心就弄断了，而我们今天这只明显的鳌足粗壮，步足细长。你看，从这个断节面看，这个肉好像还挺饱满的，而且还挺新鲜的。而且闻着也没什么味道。理论上来说，我这只叫巨鳌拟人面蟹更贴切才对。所以我感觉是翻译的时候，有的人把它译成巨鳌拟人面蟹，有的人把它译成巨式拟人面蟹，但是又解释不通为什么其他 UP 主的巨鳌拟人面蟹，他们的大鳌都很小，除了颜色以外，反而跟日本拟人面蟹会更像。所以我又跑去问我的朋友，他告诉我大鳌小主要有2个原因：第一，幼年的巨鳌拟人面蟹，它的鳌足本身就是很小；第二，就是母的巨鳌拟人面蟹，它哪怕是长大了，它的鳌足也是跟步足一样大，所以只有成年的雄性的巨鳌拟人面蟹，它的鳌足才能达到这么大。而我们今天这只就是成年的雄性巨鳌拟人面蟹，你看它这个蟹鳍是尖的，就说明这是公的。所以我花了半个月时间查了很多资料，才搞清楚为什么它跟别的 UP 主拍的巨鳌拟人面蟹会不一样。我真的太难了。不过看这个蟹盖还真的有点像人面，你看这是它嘴巴、眼睛、鼻子、眉毛。然后圆刘海，所以被称为巨鳌拟人面蟹。我知道它和日本拟人面蟹应该是同属同科，但是不同种。而且这种螃蟹还有一个最大的特点，就是这个最小的角，它的角尖居然是倒钩的，非常的神奇。OK， 那我们对它的了解也差不多了，是时候试一下看它的味道怎么样了。不过它这个螃蟹是常年生活在海底，然后淤泥比较多，特别的脏，我们要先给它拆解处理干净一下啊。哇，你看这个小屁屁里面全是泥土。这要是没有拆解进去洗干净，清蒸出来是不是都是一股泥土味？先给它刷干净一下。这个是它的嘴巴，这个牙齿好大，也要给它刷干净。它这个蟹整个身子都是很脏的。可以了，先把它的脚全部给拆下来哦。它这个蟹，我觉得肉应该全在脚上啊，这个脚跟帝王蟹有的一拼啊。小皮皮先给它绝了。哇，这是蟹膏啊，全给我浪费了，太可惜了。现在给它挖开来看一下哈，哇，那个蟹膏怎么都溶掉了？哇塞，哇，你看它这个膜怎么黑成这样子哦？而且它这个蟹膏全都溶掉了，我觉得也不能吃了，你看，可能坏掉了这个蟹膏。这个鳃也都是黑的，怎么这么黑啊？而且这上面还有很多的泥土，把这个鳃给去掉哈。你看这个膏都溶掉了，绝对不能吃。把这个内脏也给清一下啊，可以了。还好没什么异味，蟹应该没有坏，先给它冲洗一下啊。你还别小看这个蟹身呢，这个蟹身原来也很有肉啊，肉很饱满啊。但是说实话，这个冻过的肉跟新鲜的肉比起来差太多了，它没有活力，看到没有？可以了，给它切一下。那这对是它的牙齿，还挺漂亮的，像一对艺术品，有没有？脚给它剁一下。这个脚还要再稍微给它刷一下，它这个关节的部分还有很多土哦。OK， 终于处理好了。那我们今天这样的安排哈，我把这个蟹身的肉拿去做蛋黄酱焗，那这个脚呢就全部拿来清蒸嘛，因为我想试一下这个清蒸的原汁原味跟普通的海蟹有什么区别哈。先把这个蟹肉给挖出来哈，挖到这个壳里面去。哇，这个冰冻过的肉真的好烂哦，一点活力都没有。这个蟹肉是真的多啊，你看，但是这个肉质也不敢恭维，好烂啊！冰冻冻一下，我打算蟹钳也给它拿一个进去焗一下哈。哇塞，这个蟹钳的肉还是很饱满、很漂亮的，有没有？那这个脚也非常的饱满，看来这个蟹性价比贼高啊！蟹肉跟蟹钳先给它放进去烤一下哈。
上下200度的火烤10分钟，给它烤熟哦。清蒸的也给它安排上锅哦，来几片生姜。这个清蒸的最少要蒸15分钟哦。接下来我们来调一下蛋黄酱，原味丘比沙拉，蛋黄、蟹籽、白糖，喜欢吃甜的小伙伴可以多放一点七味粉，然后给它搅拌均匀，然后把蛋黄酱铺到这个蟹肉上面。哇，这蟹壳好大，可以铺好多啊。这2个钳子也给它铺一点哦。哇，这个都烤得太干，都铺不上去，要铺一点点，再给它烤3分钟就可以了哈。清蒸呢，给它摆一下盘。哇，这个钳子好大。仰望星空，哇，这个壳闻起来还是挺香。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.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. 那么丑的螃蟹被我整的好像还挺高大上，挺有食欲的哈。你们可以盲猜一下，觉得会不会翻车啊？先整一杯82年的清酒压压惊啊！我们先来吃这个蛋黄酱焗的哈，蛋黄酱焗的要趁热，来先给你们整一个大钳子，嘴巴张大哦，粉丝先吃。哇，非常的好吃，蛋黄酱焗的太香了，就这个蟹有一点点的偏咸了。这个钳子的肉口感也非常的好。很嫩，虽然这个肉看起来有点散，但吃起来口感真的很好，很嫩很香。虽然这个肉冻了这么久，居然还挺鲜甜的，而且这一只加上运费才400块钱，太值了。接下来试一下蟹身上的肉哈，哇，太有趣了。它这壳上的毛烤一下硬硬的，好扎手，所以我拿了块布垫了一下，你看。就这样扎在手上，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得到。哇，蛋黄酱甜甜的，跟这个蟹肉完美的融合在一起。唯一的不足就是这个蟹真的太咸了一点。真的好吃啊！哇，值！哇塞！如果没有这么咸一点，那就非常的完美了。它的鲜甜味都被它的咸味给盖过了。但刚才这个大钳子就刚刚好，非常的完美。摄影小哥眼泪都快流出来了。那么这个剩下的一个留给我们的摄影小哥，我们来试一下这个清蒸的哈。哇，它这个壳是真的硬啊，比普通螃蟹的壳硬好多哦。你看它这个肉应该是冻过的原因，都比较松散了。哇，这个腿里面的肉就没有那么咸，就能吃出它的鲜甜味了，但是还是偏咸了一点。它的口感也挺好，比我预想的要好太多了。很奇怪，这个蟹为什么会这么咸呢？难道是死掉了冻起来？但是也不对呀，如果是死掉的话，它就没有这种鲜甜味。你看大钳子上的肉又比腿上的肉紧实很多，而且特别的饱满。给它来一点蟹醋试一下哦，姜醋啊。哇，这个姜醋加一点，能把它的咸味给中和掉一点。味道也会更好了。这个蟹的肉是真的多啊，我都吃饱了。那剩下就留给我们的摄影小哥。现在已经是凌晨4点了，我们摄影小哥也辛苦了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来做个总结。给我的感觉，这个蟹就是一个字咸，但是它的肉是真的多，真的饱满，而且鲜甜味也有，就是被咸味给盖过了。不过蛋黄酱焗是真的好吃，因为蛋黄酱是甜的，可以把那个咸度给中和掉。如果有机会能买得到巨鳌拟人面蟹的小伙伴，建议可以尝试一下。那我们这期的视频就做到这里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